可能呢，很多人会问呢、我不关心政治的，我不关心时事的，媒体被共产党买或者不买，不关我的事。但是，共产党是这个整个全世界最邪恶的一个组织。好像共产党这次释放病毒，是媒体在集体封锁病毒的真相，要不然病毒溯源早就真相大白了。而且媒体还封锁疫苗的真相，宣传假的消息，让人们相信疫苗有效而去打针了。大家现在看到了吗？各国的死亡率、各国的癌症率都在暴增，大家身边都有人得癌症，都有人死亡。这背后的就是媒体被共产党收买之后做的恶，全世界人民都在深受其害。而相反的是，我们新中国联邦，我们的七哥在过去的几年，利用这个社交媒体的平台做了几千次的直播，唤醒了我们新中国联邦人。我们没有打疫苗，我们躲过了疫苗的灾难，我们是幸运的。所以媒体的力量也就在这里。you